罗兰应该是目前最富有的选手，其他选手还在为食物发愁时，他却在北极打造冰箱储存牛肉；其他选手还在奋力搭建木屋时，他已经在食物开启了吃播表演。虽然他猎到了一头700斤的麝牛，但想要生存100天拿下100万美金，还得利用好麝牛的所有部位才行，比如手中这个类似假发的东西。罗兰准备把它当成水袋使用。接下来这个东西你们应该都知道，营养价值绝对算得上是北极生蚝，煲一锅老火靓汤，效果直接起飞。完事儿再搭配一串炭火烤里脊，给我馋的口水直流3000尺。其他选手知道了，怕是要弃赛。吃饱喝足，罗兰提了一袋牛脑出来，这可是鞣制皮革的上等材料，涂在手套上既柔软又结实，涂在皮肤上还能当做润肤霜，保湿又防冻，味道还是纯天然的。保养过后，他得想办法保存好牛肉，可能是从上季乔丹那里吸取了经验，他放弃高空储物架，准备做个天然冰柜，先截取几根原木做一个基础框架，完事在底部铺上云杉枝跟木棍，防止其他动物从下面钻进去。接下来就是不停的砍树、砍凹槽，然后一层一层的靠上去，衔接牢固，干了几个小时都不带停下来的，可见那锅靓汤的效果有多好。乔要是有他1半的效率，也不至于到现在连房子都住不上。主体搞定后，在角落内外打上木桩，一个固若金汤的天然冰箱就搞定了。接着铺一层云杉枝，把牛肉放进去，最后再给冰箱做个盖子并上锁。相信狼獾和黑熊看了也头疼，你们就说罗兰牛不牛吧？参赛者基林这边就惨了，早上起来只能靠幻想充饥，眼看口水马上就要流出来了，他不得不起身去查看陷阱收获。遗憾的是，找了一圈下来全是空的，没办法，只能想向老公寻求心理慰藉。就在他准备返回营地时，突然有了转机。基林发现远处有一头驼鹿正在散步，他小心翼翼跟上去，准备给他一剑，结果跟着跟着居然跟丢了。基林瞬间觉得自己亏了5个亿，想到自己接连错失2头驼鹿，忍不住放声痛哭起来。Prospect of having that much food. It's like it was right there. 说出来你绝对不敢相信，马克这套木屋可能价值600万。首先你看这个厚重的半自动吊门，接着是一堆堪比黄金的熏鱼竿和堆放整齐的火种燃料，简单而精致的豪华单人床，实木老板椅搭配精致的小茶几，物美价廉的壁炉还配备了防火隔层，隔层上面摆放着珍贵的鹿角摆件。只要马克能获取到足够多的食物，就能生存下去，拿到100万美金。只不过北极进入寒冬以后，他的渔网已经很久没捉到鱼了，再加上前几天被黑熊偷家的经历，现在只能期望陷阱能捉到一些食物。只要在动物经常出没的地方绑上套索，当猎物触碰到铁丝圈的底部时，就会迅速收缩困住它们。但不是每次都有效，比如这个就只剩下一撮毛，看地上的脚印和上火的尿渍，很明显这是被狐狸捷足先登了。现在马克不仅要防熊，还要防狐狸。画面来到凯莉这边，今天家里来了一位小可爱。凯莉表面是一副很喜欢的样子，可那双不安分的手却在蠢蠢欲动。小可爱察觉到危险后拔腿就跑，无奈只能期待陷阱有所收获。想不到今天人品爆发，第一个陷阱就收获一只兔子，还没来得及拜谢，竟然梅开2度。更过分的是，第3个陷阱里还有，这明显是在暗示兄弟们3连了呀！检查完陷阱，凯莉抱了满满一怀兔子，好家伙，再来一只就是喷塔 Q 了。半个月的食物轻松到手。回到马克这边，他也到了查看陷阱的时候，途中意外收获了一片驯鹿苔藓。这东西虽然难吃，但总比饿肚子强。当他来到陷阱边上时，惊呆了。里面竟然有只漂亮的小妲己。马克虽然对他垂涎3尺，但却不敢对他怎么样，因为当地法规不允许猎杀。马克只能乖乖把他救下来放走。或许是小妲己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接下来的陷阱就捉到一只兔子。这一刻他感觉等得太久了。检查完陷阱，接着收渔网，想不到渔网也捉到了一条大鱼。今天的收获让他的信心备受鼓舞。Man, I can't be happier. I'm so happy. 马克把儿子的照片拿了出来，这是支撑他坚持下去的精神支柱。趁下雪的时间，他想给儿子做一个木马，虽然全程都很小心，但马腿还是断了。马失前蹄似乎预示着不好的事情，果然抬头一看，庇护所着了起来。这下惨了，太多选手因此而退赛，不知道马克还撑不撑得住。参赛者乔尔凭借捕鱼撑了1个多月，或许嫌食物太多，又或是太过孤独，闲下来就不停秀手工打发时间，什么椅子、吉他全都做了出来。今天他准备用木头做个碗。这些天虽然没有饿到过，但身体明显比刚来的时候虚了，走了没多久就要停下来休息休息，以至于忙到天黑才算是基本成型。完事儿再加入木炭，把碗底烧平整，以后吃饭终于能用碗了。晚上10点多，乔尔听到屋外似乎有什么东西，赶紧出去查看自己的食物储存架，结果架子上果然有只狼獾正在偷鱼。Get out of here！ 欢哥仿佛听到一声盖亚，
心想这是要变身呐，赶紧溜。乔尔赶紧上去把鱼肉拿下来，数了数，至少被狼獾偷吃了10块，这下 BBQ 了。本来还能吃1个月，现在连半个月的食物都没了。天亮后，他决定做个冰箱，把剩下的鱼肉放在屋里保存。相信看过往期乔丹和罗兰的老铁，肯定会说送到嘴边的食物都不珍惜。乔尔把鱼肉保存好之后，准备储存一点干柴抵御严寒。可即便是这种看似轻松的体力活，对于他目前的身体也是一种挑战。电解质的缺乏让他浑身乏力，但想到那100万美金的奖励，他一次又一次把身体推向极限。这次他终于撑不住倒了下去，好在躺了一会儿就站了起来。挑战进行到第40天，乔尔的腿越来越无力，经常会不受控制失去平衡。他已经不再相信自己的身体了，储存的食物也被狼獾偷走了一半。再想到家中翘首以盼的美娇妻，他觉得应该听从妻子的建议，身体受不了的话就弃赛。最终，乔尔成了第4位退赛者。本季荒野独居还剩下6人角逐，究竟谁能撑到最后拿下100万美金？关注我，咱们下期接着讲。最后看下马克的实践工具，首先是温睡袋，其次是斧头和一把折叠锯，然后是组合工具和几捆散绳，接着是一个炖锅和2捆陷阱线，最后是鱼钩、鱼线、打火石和弓箭。